如果我这样问大家，什么人爱打呼噜，你会怎么回答？我觉得大多数的朋友都会说胖人爱打呼噜。但是我告诉大家，瘦人你说打不打呼噜？其实很多瘦人一样打呼噜。首先说呢，打呼噜啊，往往是可以解决的。但是呢，引起打呼噜的原因呢，其实是很多的。这个呢，要具体到每一个人呢具体分析。你比如说，什么人爱打呼噜？如果我这样问大家，什么人爱打呼噜？你会怎么回答？我觉得大多数的朋友都会说胖人爱打呼噜，因为我们确实看到很多的肥胖的人打呼噜打得特别厉害，是不是这样？而且呢，睡觉的时候张着嘴睡觉。呼哧呼哧的声音会特别大，甚至呢会出现呢这个朋友讲的把自己憋醒。什么叫把自己憋醒呢？医学上有一个单独的一个病的名字，叫做呼吸暂停综合征。这事实上呢就是把自己憋醒的这个毛病。那么为什么胖人他会出现这种情况？首先，这个人一肥胖之后呢，他整个的这个气道就狭窄了。你比如说，我们看胖的人脖子粗不粗？脖子和下巴颏这儿都让肥肉给填满了，是不是这样？然后呢，他的咽部啊也会堆积脂肪啊，甚至呢，他在气管的上部的周围也会堆积一些脂肪，所以呢会导致气道变得狭窄。尤其呢，人呢在躺下的时候，尤其是平躺着的时候，那么它的大量的脂肪对咽后壁有明显的堆积和挤压的作用，导致气道不是很通畅，这样的话容易引起打呼噜。当然了，如果你肥胖的情况下，你再出现高血脂，你再出现脑缺氧，那么打呼噜情况呢就会更重啊，会更明显，会更容易发生。但是我告诉大家，瘦人你说打不打呼噜？其实很多瘦人一样打呼噜。这就奇怪了，瘦人很瘦，他没有那么多的脂肪，他怎么打的呼噜呢？也有这么几个原因啊。你比如说，这个人他有咽炎，长期的咽炎，当然胖人啊有咽炎也容易打呼噜。那么瘦人有咽炎，有颈椎病，如果瘦人他一样血脂高、胆固醇高，一样有脑缺血，一样容易引起打呼噜啊。所以呢，其实打呼噜表面看呢，虽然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毛病啊，但是呢，要分清楚它的病因啊，要找出这个人他到底是因为什么打呼噜的啊，要帮他分析清楚。分析清楚之后，解决起来并不困难。